Zombie apocalypse.嗨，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刺，欢迎来到我们的 Minecraft 手机版超酷生存系列。然后这一集呢是第13集。OK， 上一集呢我们就是建造了这个摩天轮啦，对，这个摩天轮，不会动的摩天轮。然后呢，我们每次建造娱乐设施或房子的时候，都花费很长的时间，都是在打不必要的方块啊，对。然后我想到了一个一打就掉的方块呢，就是史莱姆方块哦。而且史莱姆方块也可以用来做红石机关，例如粘性活塞等等的。所以这一集呢，我们要建造史莱姆农场，对。然后呢，也教大家怎么在 Minecraft 手机版里建造史莱姆农场吧。OK， 首先呢，我们要去我们的 Play Store 那里，然后呢，你要下载一个应用，叫做这个 Block Topograph 的东西，对。然后你下载后呢，打开这个应用，然后去我们的超酷生存地图，然后它会显示你在哪一个地点，那个 stick 的头就是我啦，对。然后呢，你滑向右手边，找一个叫做 Slime Chunk 的，然后按进去，然后它会显示那个史莱姆在哪一个地点才会有几率生成。这个绿色的地点呢，就是史莱姆有几率生成的地方。然后左上角呢有个坐标，要把它记下来。OK， 现在我们来选看要建在哪里吧，就建在靠近我们的地方吧。OK， 那就这里面的坐标是 x=1424-960。回到地图，开了坐标之后。然后这个坐标呢，我是下载一个应用的，叫做 Tools of Minecraft PE， 我会放在影片的说明栏中。然后这个应用呢非常好用，它的右上角呢还有这个地图，哎，它可以看附近有什么东西这样子的，而且它的下面还有坐标。现在呢，我们要去到刚我们记下来的坐标，等下我们就去到那个地方吧。OK， 大概就是在这个位置，而且是在一个洞窟啊，藏了下面有好多僵尸哦。OK， 现在呢，我们就从这个位置挖下去吧，我们要挖到40层以下。OK， 挖到了40层以下了之后呢，现在呢，我们要挖出24×3的范围，然后那个3呢是它的高度啦，对。OK， 现在呢，我们就开始动工吧。然后这里呢，就是我们的中心啦，对，中心点，这里就是我们的中心点。
哇，古力帕，古力帕，古力帕掉下来了，查了查了，哇，幸好打死。哇，真的是花了好长的时间啊，为了挖这个空间而已。这个只是我们的第一层而已。如果你挖越多层呢，这个史莱姆生长的几率就会比较多。然后呢，我私底下会再挖多几层这个空间啊，对。好，现在呢，我们就要用这个南瓜灯来装饰，弄它明亮，不能用火把，对，因为会阻挡这个史莱姆生长。OK， 我们的南瓜灯呢都用完了 ，OK， 大概就是这样子啊，哇塞！现在呢，我们就要把这些火把打掉，等，然后呢，我们就等待这个史莱姆到底会不会生成吧。OK， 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里为止啦。如果喜欢影片的话，记得个赞，还有分享出去哦。然后呢，也不要忘记订我的频道。然后呢，你们可以去我的 FB 粉丝团那里点个赞哦。然后呢，你们可以 follow 我的 Instagram、IG。如果你们有什么意见、想法的，你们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哦。OK， 那我们下集再见喽，拜拜。